良缘是什么？就夜市里那个 QQ 的啊。在夜市里常会看到小摊上卖着透明 QQ 的小甜点，它叫做良缘。良缘 Q 弹的外皮是来自于太白粉，首先将太白粉加入滚水中，一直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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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能太稀，也不能稠到无法包裹豆沙内馅。接着将揉成团的各种内馅裹上一层完美的粉浆，然后就可以拿去蒸咯。刚蒸好的良缘外皮会呈现米白色，像是饺子一样，但放在冰块上或放进冰箱后，随着温度慢慢冷却，外皮则会慢慢变成晶莹剔透的模样哦。你学会了吗？